现在在哪里呢？我们现在在神户机场喽，这是个新的机场。那我们今天要飞一条神秘的航线，我们要从神户飞到仁川喽。我现在在神户机场，那刚刚给大家拍的神户机场的那个入境大堂的那个外观，那它是个非常迷你的一个小机场。对，那它的候机室也非常的简单，就像这样子而已。对，候机室非常的简单。对，那我们现在就是在候机室等飞机。那神户机场当然是因为今年2025年大阪世博的关系，所以关西机场容量是不足的，那所以就需要神户机场来支援啦。所以等于是从他们新开的国际线的这个部分，那初期的话就是一周开放40个航班，那分别分给中国大陆14班、韩国14班，然后台湾的话分12班。那中国的14班的话就分给吉祥航空，它每天飞往上海跟南京各一班。那韩国部分的话，全部都分给大韩航空了。大韩航空每天营运2班往首尔、仁川。台湾的12班就很有趣了，台湾的12班10班分给了星宇，2班分给长荣。那2班分给长荣都是飞桃园到神户。星宇的10班呢，有7班飞台中神户天天飞，另外3班飞也是桃园神户。那我今天早上就是搭星宇的台中神户到这边来，那现在我要搭神户要到首尔仁川喽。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对比，因为吉祥航空毕竟不算传统的 full service 航空，当然就不拿来做对比。那长荣的321，我想大家不用比也知道嘛，因为长荣321就真的是很破嘛，对不对？那星宇的321很厉害，321 neo 我们上一集看过，非常漂亮。那我们现在晚上回去这班首尔仁川的大韩也是321 neo 哦，所以我就来个超级比一比，看大韩的321 neo 跟星宇的321 neo 谁比较优秀呢？我们等一下这里就要来看这个部分喽。那我上一集最后问各位的问题，不知道有没有人想出来了？为什么在这边看到的地形啊，还有那些车子啊，都是 ANA 的？我们要先揭晓答案喽。因为神户机场国内线部分其实是一个 ANA 独飞的一个机场，并没有日航的存在。日航在这边只有跟 FDA 共挂航班有一个航班飞到这边，它日航本尊没有来这里，所以这个机场是没有日航地形的。那这个机场的地形都是 ANA， 所以包含今天 Korean Air， 我们是 SkyTeam 的成员，它地形的配合人员也是 ANA， 等于这边的国际线地形全部都有 ANA 包了啦，因为这边只有 ANA 的人，你不得不跟 ANA 合作，所以包含我们那些接驳车啊，都是 ANA 的车子。那日本有蛮多像这样的机场都是只有一家飞而已，比如说像青森就只有 JAL 飞 ，ANA 就没飞；山形的话就只有 ANA 飞，日航就没有飞。那花卷的话就只有日航有飞 ，ANA 没有飞。像这样的机场还蛮多的，他们有地方性的小机场，两个距离如果蛮近的，就是一个是日航飞，一个全日空飞，对，用这样的方式。顺便补充个小有趣的知识好了，日航跟全日空当然是日本飞国内线机场最多的航空公司嘛，这个毋庸置疑。但这个位置很好笑哦，日航、全日空是当然第一、第二嘛，那第3名是谁呢？不是日本那个什么 Solar Sea 的啦，也不是什么 Air 啊，都不是哦。日本的航空公司都没有哦。第3名是我们的台湾虎航，台湾虎航现在日本有23个航点了，是不是真的很强？真的超强，所以这个附带一提而已。好啦，所以我们这个机场它是个 ANA 的独家机场，所以我们的地形啊、接驳车啊、人员都是 ANA 的，这也是非常的合理。所以我们今天搭星宇来的时候，夏季的接驳车是 ANA 的，那我们刚刚大韩 check in 的地形也是 ANA 的，所以这就是个很特别的机场。所以为什么我会想来这边搭飞机呢？就是因为它没有日航，所以这个机场平常我不会来，对，因为我是寰宇一家重视粉丝嘛，所以没有日航的机场我是不会去的。那所以这一趟真的是为了就是这个新的机场开幕嘛，那新的航线总是有体验的价值，所以我们是为这个新机场开幕，然后这个新航线，然后顺便为了星宇跟大韩规划这一趟有趣的旅行。那这样前情提要就结束了，准备要登机喽。那这边的话，国际线的话都没有空桥，所以我们刚刚星宇来到的时候搭接驳车，现在等一下大韩航空也要搭接驳车走喽。好啦，那我们准备登机喽 ，Go！那我们现在就上了接驳车喽。哇，那这个大韩果然跟星宇完全不一样，高卡真的是好多好多呀。所以这个现在接驳车上面是满满的一整车人，商务舱也只有8个位置，都是满满的高卡。所以高卡会员跟商务舱都一起搭第1班接驳车要出发喽。
那现在这个也是夕阳西下的时候了哦，我们看到我们的飞机了 ，Korean Air 在我们的前面已经出现了。这个时间的话，就是那班刚刚吉祥航空也准备要离开了，就剩下这一班吉祥跟大韩了。台湾的班机的话，长荣跟星宇都是早上来，中午就走了。傍晚之后的就都是大韩啊跟中国籍了。吉祥航空的2班都是下午，台籍的都用早上到中午的时间段。那大韩的2班，一班早上，一班晚上，这样刚好分配的很好。早上3班，下午3班。那会不会跟羽田一样，之后再逐步慢慢再扩增航班？我觉得是有机会的。对，因为日本人扩建也很厉害嘛，说不定将来就慢慢设施完整之后，会慢慢的再更扩增一些航班也有可能。ANA 的空桥配上 Korean Air 的飞机，违和感好重啊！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要登上 ANA 的空桥，上大韩航空喽。我们的谜底要揭晓喽！我们现在转过来这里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边这个充电装置。有没有发现了呢？然后我再慢慢的转过来给大家看，你们应该就会发现了。噔噔噔噔，有没有听众猜到的？赶快留言。大韩航空这个 A321neo 就是跟星宇座椅是一模一样，完全同一款。看到没有？这个桌子上次我们有介绍过，有没有？还有刚刚后面这个充电插座的位置。所以这个座椅是完全一模一样，完全 identical， 所以是不是非常有趣啊？所以我们今天的飞行体验比较的重点就非常简单了。既然硬体完全一模一样，那就比什么？比软体了嘛。함께는버튼을올려주세요즐거운여행되시기바랍니다고맙습니다好，那我们就从迎宾饮料开始讲起喽。早上的星宇的话给的是百香果的特调饮料，那大韩航空的话给的是 Guava Juice， 跟马航一样的红心芭乐汁 Guava Juice。但是我记得这 Guava Juice 味道怪怪的，我们来喝喝看哦。没错，味道好奇怪。我大韩航空的搭乘经验很少，我只有上次搭了 LX 到仁川的380商务舱，然后再回台北777，有搭过2腿 K1，然后这芭乐汁我就有印象。我真是想不懂，韩国又不产红心芭乐，马航的红心芭乐汁就真的好喝，那真红心芭乐汁，马来西亚有吗？像星宇给百香果，那台湾很多百香果嘛，所以我觉得大韩航空这个。好了，我天河联盟不熟，或者还是有厉害的大帮我们留言解答一下，为什么大韩航空饮冰饮料都要给Guava Juice？这个实在是我一直不解的谜题耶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待会的餐食吧。今天的话是沙拉，然后再来 Main Course 有2个选择，韩式的牛肉跟这个炖煮章鱼，还有海鲜，然后跟这个辣豆瓣酱，然后再就是水果，然后再就是一些饮料。我应该会选牛肉吧。调酒的话有 Gin and Tonic， 然后 Blood Mary、Martini 该有都有了，然后也有那个 Campari， 然后威士忌的话有就是白兰地，然后 Johnny Walker Gold， 然后 Liquor 的话有奶酒，然后也有啤酒的选择。然后这边的话，当然基本的软饮，我想这个是每一家都会有的。再看看酒单的选择有什么，白酒的话只有1支。是一支法国的 Chardonnay， 红酒也只有1支，也是法国的，是 Shiraz， 然后再有个波特，葡萄牙的。那我们再看看娱乐系统吧。娱乐系统的话，到了这边，我想它应该只有简体啦。对，它的中文只有简体中文而已。荧幕是一样，但里面不一样。不过它确实这个荧幕的选择的这个字是大很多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电影部分好了。电影有什么选择？哦，里面长得一模一样。电影的选择还算蛮多的，然后看起来是都有中文的部分，你可以看。那等一下我们起飞之后，我们再看一下其他部分好了。不管扑克牌的啦、麻将的啦，还是那种什么象棋，它什么都没有的，就是没有那个游戏的部分。这是哦，
哦，不过它这个是可以那个用手机配对的。如果你不想看大荧幕，你只想看你手机荧幕的话，是可以把大荧幕的内容投到手机上，所以你可以在手机上面看电影啊，还有看那些飞行图。对，我用手机操作给大家看。那大家看到我手机录影的这一段，就是我输入这个网址之后，就可以把这个荧幕配对回来我的手机，就可以做一些看的部分。对，这就是像这样子可以操作部分。如果手机可以当做那个操纵器的话，那它完全没有附任何的游戏就有点可惜了。否则在手机上面用那个游戏就真的很方便。地图部分看起来跟星宇一模一样，所以这个321Neo应该有很大一部分都是共用部分。那飞往仁川的路途当然跟飞往台北走路径就不一样喽。这个的话会直接穿过日本的本州，然后就走日本海，然后直接穿过去。接下来我们发现一个小小不一样的地方了，大家看到了吗？K1的这个321Neo，这个的手把上是配有无线充电的。我知道星宇的头等是有无线充电，321Neo商务有吗？我有点忘记了。不过大韩这个是有，刚刚测试一下还算灵敏，可以充电没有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已经起飞到平稳高度了，就等比一下食物部分咯。好了，第一个评比的重点，我们的餐食来了。虽然航程只有1个半小时，非常的短，不过这餐食还算有水准，有一个沙拉，旁边有一个蘸酱。等一下我们来看看什么蘸酱，然后有一个奶油、面包，然后这个肉还蛮多的哦，这牛肉还有章鱼炖在一起的，牛肉炖章鱼，肉的种类还蛮多的，就块数还蛮多的。然后红酒的话是直接给这样子1瓶装的，这跟就是日籍的话是一样的。那这就是法国的 Shiraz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来品尝一下大韩的机上餐点的味道咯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吃这个沙拉。那这个沙拉的 dressing 的部分，它是 Greek lemon dressing， 也是柠檬口味的 dressing。我们来试试看哦。这个沙拉是还有这个火腿的，算是个火腿沙拉。这个 dressing 算清爽，不错。我刚沙拉吃完了，那个沙拉我觉得吃第一口的时候还好，吃到后面我觉得那个酱太咸了。韩国食物就比较咸一点，那个酱太咸了。台湾口味比较清淡，那个我不行，那个太咸了。再来，我们来试一下面包跟它的奶油，口感偏硬，它那个奶油是很香的，没有问题。再来吃口红酒吧，红酒中规中矩的。再来就跟大家一定要介绍了，做大韩跟海远航一定会有这个出现，噔噔噔噔，是枸杞姜，枸杞姜就是辣椒酱啦，辣椒酱，对，就像牙膏状的辣椒酱，这是一定会有的。然后这就是一定要挤在饭上，所以现在我们就来学韩国人的吃法，在饭上这样挤一圈。没有这个韩国人是吃不下饭的，他们一定要在旁边吃饭。那我们就来品尝一下。泰南航空的话，我想它这个牛肉一定是不错的。我们先吃一口它这个青菜，绿色青菜。基本上韩式炖牛肉是或牛排是很安全的选择，他们韩国人是蛮会做牛肉的。再来章鱼，章鱼的表现很好章鱼完全不老，很嫩很 Q。还有萝卜，我觉得这个比早上那个星宇的那个寿喜烧好吃。寿喜烧有点太咸，但这个我觉得这样它处理的蛮不错的。顺便补充一提，在韩籍啊，跟日籍一样，很注重白饭，所以他们的白饭是好吃的。它这个白饭呢，就是真的晶莹剔透的，然后煮得很好，完全不会有过焦的问题，然后就是刚刚好。白饭非常好吃。可能就是时间太短了，所以他们的也很有趣。空姐会一直来巡，当你沙拉吃完之后，她就会把沙拉的碗拿起来，换成这一盘水果。就是他没有空再把它收走，再上水果，他没有空了，因为只有1个半小时的航程而已。1个半小时的话，其他就是台北飞到比香港远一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是你以比香港的远点来餐来比较的话，这个餐真的算非常的有诚意了。因为我本人的话，我不是很爱吃章鱼，尤其是熟的章鱼，因为我常常觉得就像咬塑胶一样太硬了。
但它这个没有，它的章鱼好软 Q 哦，这个章鱼我甚至觉得比牛肉还好吃，然后牛肉也很香，那里面还有一块香菇、红萝卜、白萝卜，所以它这个餐我觉得是非常好吃的，对，配料也都不错，然后青菜也 OK， 然后沾一点韩式辣椒酱上去，哇，整个就画龙点睛，效果不错。沙拉酱汁是败笔，就咸了一点，面包也是比较差，就是太硬了，烤得太硬了。不过奶油是好吃的，红酒的话给一整瓶，因为他们就可能省这个服务流程吧。那我们再吃一口水果，水果我想可能就赢不了新宇了吧，水果台湾强项了。台湾水果比较好吃，应该是没有甜点了，因为太短程了。那我们餐食就到这边喽。我们来看一下一模一样的机型，厕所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？这边的话有一个这应该是擦手乳哦，然后它是有刮胡刀的，所以大韩航空是有给刮胡刀，还有这是牙刷，后面还有漱口水，在这边。所以它是有刮胡刀、牙膏、漱口水，它这是有整套的。那这个地方是获胜的，因为新宇的话只有那个漱口水，下面还有一些就是酒精擦片，其他部分它就没有放花了。不过新宇放的也是假花啦，对。然后它这边的话就没有，它这就是用这个东西喷出来的泡沫而已，它没有另外的洗手乳。那厕所部分当然大同小异啦，因为就是321利用嘛，这个厕所部分长得就是一模一样，我们就转一圈给大家看一下，主要看这些备品的差异而已。所以大韩就是多了这个刮胡刀跟这个牙刷。那现在吃饱喝足了，我们只剩下40分钟就要降落了。我们本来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认为是 KE 的特色吧。大家看到吗？这个机上的这个购物杂志啊，就是每个月一本啊。我看这个是写这个是4月号。那你知道吗？这个购物杂志有多厚？我们翻过来看侧面，还有另外一本是类似那种大韩航空的介绍，就是 Morning.com 他们的会员俱乐部。你看它这个机上杂志真的是厚到爆炸，超级厚。那这一本是还好，因为这一本是3月、4月合起来一本。对，这一本的厚度比较正常。这一本这个免税品的厚度真的是，哇塞！这应该是真的是近期大国航空公司这免税品购物杂志最厚，这个很重本他们到底是多爱卖这个免税品？对，我们就来翻一下里面的免税品。对，就是它这真的超级霹雳厚。那我想这也是KE的一大特色了。再来这一本我就觉得很有意思，这一本是大韩在自家会员里面有另外这个 Morning.com， 这是个会员级别。对，那大韩的会籍我们今天就不特别介绍，反正你可以把它想成是这是它一个自家的一个特殊会籍。对，那里面呢就是像国泰也有这样杂志，国泰现在把这2本印在一起，大家知道吗？国泰现在就是那一本拿起来，你正面看是这一本，反面看是这一本。下次我拿国泰拍给大家看好了，它正反印成合成一本都没有这个厚。那这里面我觉得有一页是非常有趣的，是上次我搭了那一次大韩那一次380洛杉矶飞仁川的时候，我回来跟我朋友，也跟我就是一样很喜欢飞行旅游的一个朋友，所以我就跟他讨论了这2页非常的有意思。我们用照片来给大家呈现好了。这个是 In-Flight Service Plan， 其他航空公司比较少看到像这样子的东西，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。我那时候为什么留意到这个上面这个 In-Flight Service Plan 呢？是这样子的，我想大家有搭过长程线的飞机，应该都有这样子的印象。就长程线的飞机的话，像华航、长荣、国泰其实都是一样，或者你搭一些外籍的，其实我觉得都差不多。大家想一想，第2餐什么时候供？你上去之后，当然现在商务舱的服务做得很好，你第1餐上去，你如果想睡觉，那跟他说起来用餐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就第2餐抵达前的那一餐，通常都什么时候帮你上？一般来说都是抵达前2小时嘛。尤其像早餐的话，就抵达前2小时起来吃个早餐，吃完刚好下飞机，是个很顺畅的。大家一般都是这个流程。那我那次为什么注意到不一样？就是因为那一次我从就是洛杉矶飞回仁川的时候，我有睡着，但是我被吵醒的时间，我自己觉得很奇怪。因为明明离降落还有3个多小时，就还有很久，他就把他所有的灯打开叫起来了，然后就开始吃早餐。然后那时候我就想说，3个多小时，
起来，因为早餐通常比较简单嘛，吃不到1个小时，他后面还有2小时，再回去睡也不对。我想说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奇葩的事情？然后就开始翻这个杂志，翻到这一本了。他直接把每1个小时会给的服务，它全部罗列出来了哈。比如说前面长程线的话都是一样，第1、第2小时就是 meal beverage， 然后第3个小时 duty free， 所以你要买 duty free 就这个时间而已。然后第5小时的话会有1个小时，这个只有在哈德鲁鲁，因为哈德鲁鲁没有第2餐，所以它就是小时。那其他航线的话会在第6餐、第6小时给一个 snack beverage， 然后第9、第10小时供应第2餐。大家听到了吗？它是用小时来计算的哦，所以不管你航程时间多长多短，所有航线均一。大韩为什么会这样设计？大家可以想一下韩国地理位置。你看，像我们台湾的话，我们飞美西、美东就差很远嘛，飞欧洲就更久，因为我们不能飞经上面。但飞澳洲是不是相对就短很多？香港的话，澳洲就更短了嘛，北美就更长了嘛。所以像我们的桃航、长荣、国泰，每一个航线时间长短落差太大，所以都是用抵达前2小时去上第2餐做一个服务流程。但大韩不一样，首尔的位置的话，飞欧洲、飞美国几乎是等距的。当然，现在不能进俄罗斯是例外啦，飞澳洲也差不多。所以它因为它的长程线就是欧美澳这3个方向的长程线，基本上时间总长度差不了太多，于是它就制定了一个干脆就是直接告诉你第几小时给什么 service。更好笑的是你看它 from Korea 跟 from overseas 这2个service 是一模一样就你今天从 overseas 回来，一样是1、2小时主餐，然后3是免税品，然后6是 snack， 90是那个第2餐。那只有纽约真的是因为太远了，所以他在最后面第12小时会多走1次饮料车，就这样。可是你要想你飞过去飞回来时间差很多对不对？我们台北飞到美西，你飞去飞回来起码差2小时。那你看首尔的话，可能没差这么多，但起码也差1小时以上。所以啦，我那一次就是因为搭回程，是不是比较长？可是它一样，第9小时就把你叫醒吃第2餐。就是我吃完发现怎么还有这么久才到？这目前我搭到的航司里面不一样的，日籍没有。日籍的话，我目前搭过也是抵达前2小时供应第2餐，所以我目前只有搭到就是大韩是用这样子的 service plan。我觉得这个全世界如果长程线时间要几乎等距的，是不是也只有可能是日韩有可能做到这样子的事情？这个是我觉得很有意思的，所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是我觉得 K1 的小故事，跟大家可以说一下。再讲一下毛巾好了，插题一下，它这个毛巾只能说是厚的纸巾，然后去泡热水而已。星宇的话真的是毛巾，这个的话我觉得只能叫厚纸巾。擦纸巾的这个部分是星宇获胜。好啦，那现在其实就剩大概半个小时，我们其实就要抵达仁川了。这一段真的是很短，我们现在已经跨越日本海，然后进入韩国的上空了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剩36分钟，然后我们就要抵达了。那你如果要问我说星宇跟大韩一样是 A321neo 的比较，我会说2个其实都很棒，没有哪个特别好。因为星宇的话，我觉得它的强项是星宇的饮料是强项，因为这些特调调酒还有星宇的红白酒都各有2种选择，然后也有香槟什么的，所以星宇的饮料就是酒单饮料部分是赢过大韩的。大韩就1白1红1个波特没有了，大韩就这样子而已。但是主餐的部分，我觉得无论是从分量还是口味上来讲的话，我觉得主食部分大韩比较好吃，可是面包的部分星宇比较好吃。对，所以我觉得都是各有领先啦。然后厕所备品的部分，当然星宇多了那个吸收乳那些东西的额外的包装护手乳，但是大韩就多了刮胡刀跟牙刷。对不是？你看是不是都是就是各有领先啦？你很难说哪一个就是压倒性的胜利，好像没有。对，那娱乐系统也是一样，就是娱乐系统的话是星宇获胜，因为星宇有一些麻将接龙可以玩，大韩是没有这些娱乐设施的。那硬体部分都一模一样，但是你看星宇赢了一个娱乐设施的麻将嘛，游戏嘛，但大韩赢了一个什么无线充电，所以硬体部分你看就是都是
互拥领先有一个你好，有一个我好这样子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很有趣的地方，并没有哪一个是压倒性的获胜。还有一个也是星宇跟这个大韩各有优劣的一个小地方。星宇的话，经济舱的乘客也是可以无限使用那个无线网络，传讯息都是免费的。商务舱的话，则是流量都是免费的，但大韩没有。大韩的话，你即便用 message 也要收钱，然后商务舱也要收钱，全程好像要13多块美金，其实也并不便宜。所以 WiFi 部分星宇是获胜。以上就是星宇跟大韩完全一模一样的飞机。一模一样的座椅，然后商务舱也都是飞神户，飞行体验我会给同登同分，都是高分的哦，至少比长荣321、华航738好100倍。长荣321、华航738真的需要被淘汰了，真的是不行，完全的不行。这个321neo无论大韩的或星宇的都非常好，给过。大家不用看到载体机就害怕，这也是可以平躺的，所以推荐大家咯。那这个是一个蛮有趣的企划，一样的新机场神户，一样的机型，超级比一比。好了，我们要降落仁川国际机场喽。那我们就下一集飞行记录，下一集贵宾室，下一间饭店，再跟大家相见喽。